钱了啊！我要开店赚钱。嘟嘟嘟嘟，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想要什么吗？我想要一个买东西店。好的，现在马上给您送来。好的，拜拜，拜拜。来了。呀，我是送货员哦，是你的那个来了。你可以帮我搬出去吗？好，可以，没有问题。请问你要放哪里呢？我要放这边就好了。好的。可以帮我橱窗吗？没问题哦。我想试试看。你看他要推这篮子了，好。这个篮子我刚刚就看到了。给它倒下来是。妈咪。哇。哇，我等你了。等很久了。我要找我的。哇，还有好贵的哦！茄子，这个烫的，这个是烫的。嗯，它的产品的吗？等一下，要加的产品。什么方向的？这是它的 cashier 收钱的地方。哦，嗯，还有没有？啊，嗯，来可丽卡 ，just， 好了，客人，组装完成了，比个赞，谢谢你，好的，再见 ，goodbye， 拜拜，拜拜，我要开始营业喽，服务员，好的，来了，我要点餐。来啦！这个是美女啊，服务员，我要这一个这一些套餐。好的。啊，没了，没了。谢谢一起蛋，没材料了。啊，买东西。我要买东西，终于有客人了，欢迎欢迎！客人要买什么？我要买什么呢？啊，买这个汉堡。等等等等，一只五，我要一个鸡蛋，汉堡还要。薯条，薯条，薯条，那个鸡腿，薯条，买一个优格，有没有你？来买一个咖啡，老板娘，放账。好的。
一呀，你谁呀？鸡蛋，好吃的鸡蛋，我给。多少钱？200块，可以刷卡吗？可以。那，拜拜。你需要买饼干吗？好的。你选哪一个饼干？要选哪一个饼干先？牛奶饼干。放，我在给车。好的。噔噔噔噔，给你。拜拜，拜拜，回来啦！Casey， 在哪 ？Casey， Burger， 还有买我的 Burger， 快来了！哪个？哪个回来了？炸鸡回来了。鸡肉块。终于买到薯条了，好多啊！我看不到我的家的东西了，全部都是这些。还有菜菜跟鸡肉。啊？菜菜跟鸡肉块。太满啦，没味啦。可是我还有鸡。鸡蛋啊，鸡蛋还没有用完。鸡蛋，我要赶快装食物了，客人在等。我先做薯条。来做什么？薯条，要拿薯条。薯条在再见，一路啊。关冰厨，好美哟！哇，哈哈，开火！好了，关火。我正在做 burger。哇，哦哟，厉害吗？我不会掉下去。厉害哦。放鸡腿。
冰出我们冰吧。
人就是你的。爸爸，你要我的器型呢？客人就是你的饮料。好的，谢谢你。客人就是你的。好的，谢谢你。来吧，我们一起吃吧。好，我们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啦，记得订阅和分享哦。记得订阅和分享哦。我们下次再见。